又来吃免费的麦当劳了，兄弟们！有一桌先剩了。哎呀！哎呀，你干啥鸡？你要吃鸡块吗？又捡到饭了，兄弟们！情侣套餐还在吃，还没结束，咱们先吃这桌。我挑一块最好的，这块肉最多，兄弟们先吃。时刻观察周围战场，周围全是人。哎，大鸡腿这是。家庭套餐一份，也是必胜的。鸡翅，99新鸡翅。我后面的男生吃完了。这个啃得非常干净，兄弟们，这就是基本上属于是苏哥的标准。哎，男生套餐就是不容易剩的，吃的真多呀。整点薯条吧，咱们在这儿先吃了这点薯条小零食，然后继续等待后面情侣套餐应该马上走了。情侣套餐来了。哎呀，这有肉啊！果然啊，兄弟们，功夫不负有心人。看，2个肉饼，这种应该是汉堡里面的。他俩应该是把面包吃了，只留着肉饼，这就吃了等于没吃。汉堡只有肉饼值得吃。这玩意儿我没吃过。不知道是啥，尝尝，挺好吃，大米制品。剩下这个东西哈，重头戏来了，兄弟们先吃。又来好几桌。哎，来吧，嘴儿一个吧，兄弟们，吃饱喝足。又活一天。